好，同学们，这节课呢，我要给大家讲第10个知识点：直线与椭圆位置关系的判定。有这样一条直线，因为我们椭圆方程里边也有字母 b， 所以为了回避那个字母 b， 我把这个 b 给它改一下啊，不然的话 y 等于 kx 加 b 和这个 b 呢就容易混淆，我把它改成 m。y 等于 kx 加 m 与椭圆的方程联立方程组消元转化成 y 或者是 x 的1元2次方程，然后启用根的判别式啊，也就是 y 等于 kx 加 m， 它和椭圆的方程我去分母变成 b 方 x 方加上 a 方 y 方等于 a 方 b 方联立，消元消谁方便就消谁。那么就这个式子来说，消 y 方便，消 y 我们就得把 y 等于的这个代数式带到这里来。这个过程非常冗长，我就不再说了。它一定能够整理成某某 x 方加上某某 x 加上常数 c 等于0的形整理完了之后，一定会得到一个2次函数的形，2次方程的形。那么这个2次方程1元2次方程根的判别式，如果德尔塔要大于0，说明它即将解出来2个根，那这个时候显然是椭圆和直线相交。比如说一个交点是 P1， 一个交点是 P2， 你的那2个根就是这2个交点的横坐标。如果德尔塔等于0呢，它只有一对 x y 的值，既满足直线也满足椭圆，显然呢它是相切的。只有一对 x y 的值既满足直线和椭圆，所以呢，如果德尔塔等于0 x1 等于 x2， 也就是唯一的一对 x y 的值满足直线和椭圆，显然就相切。德尔塔小于0呢，这个方程组压根就没有解，没有任何一对 x y 的值既满足直线又满足圆，它没有解，说明直线和椭圆就是相离的这就是如何判断直线和椭圆的位置关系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看一个题因为它非常好理解，我们消化一下刚才说的这个知识点。下面大家看这道题，这道题呢是已知直线 L 是它椭圆的方程是这个，问当 M 取何值的时候，直线有2个不重合的公共点，说明是相交；有一个公共点说明是相切，因为椭圆是封闭的曲线，有一个公共点一定是相切，没有公共点一定是相离。这个呢显然是德尔塔大于0的情况，这个是德尔塔等于0的情况，这个是德尔塔小于0的情况，好吧？那我就联立直线是 y 等于 2x 加 m， 椭圆的方程呢我去分母变成 x 方加上 2y 方等于4减4等于0，消谁方便就消谁，在这道题当中消 y 方便得，我现在下边做 x 方加上2倍的，看到 y 换成 2x 加 m， 它的平方减4等于0， x 方加上2倍的 4x 方加 4mx 加上 m 方减4等于0， x 方加上 8x 方加 8mx 将 2m 方减4等于0，所以我得到的是 9x 方加 8mx 加上 2m 方减4等于0。我为啥把这个放在旁边写呢？就是在告诉大家，这种过程我不要，我只要关键的步骤。所以像这种整理的过程，你就在草纸上进行。
消 y 得到的结果放在右边就可以了。好，接下来 ax 方加 bx 加 c 等于0，那么我就要找德尔塔。德尔塔是 b 方8864m 的平方减去4ac 4乘以9乘以2m 的平方减4，这是德尔塔。好，第一种情况是德尔塔大于0，即64m 的方减去4乘以9 2m 方减4，它是大于0的。我先约分啊，用4约14得10 4 6 24，然后呢，他提出了一个2，我再用2约，所以是8m 方减去9倍的。我刚才提出来一个2上 m 方减2大于0，展开 8m 方减 9m 方负 m 方。加上18大于0，m 方减18小于0。18呢，我把它变成根号下18括号的平方，变成根号18括号的平方，也就是 m 方减去29 3倍根号2的平方小于0，m 加上3倍根号2乘以 m 减3倍根号2小于0。这是个1元20不等式，必须得保证20项系数是正的。分解因式的目的是为了求2根标在数轴上，大于取两边，小于取中间儿。所以第一个，如果它有2个公共点那么我 m 的取值就落在负的2/3根号2和正的2/3根号2，落在它们俩之间。如果是德尔塔等于0呢，那我们就在这儿就可以了就借助它的结论 ，m 方等于3倍根号2的平方，所以 m 就等于正负3倍根号2。没有公共点呢，德尔塔小于0，德尔塔小于0呢，正好和德尔塔大于0是相反的，所以它一定是在两边取值的，也就是这种情况得到的是 m 大于3倍根号2，或者是 m 小于负的3倍根号2。你看，我就做一个，剩下那2个就可以借助它得到结论。这个呢，就是判断直线和椭圆的位置关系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看一道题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再看一道题。下边的这个题说的是直线 kx 减 y 加2。好，以前我们在讲直线的时候就跟大家说过，只要直线方程当中含有字母，说明它不是一条确切的直线。当我的这个 k 取不同实数的时候，我代表无数条直线，那么这些直线呢，常常横过定点。所以我一观察，果然它横过定点。横过哪个点呢？让 k 不起作用，随便你取任何值，只要我 x 一取0，k 乘以0就是0，减 y 加2再等于0，说明 y 就等于2。所以无论 k 取什么实数，我这些直线系的方程通通都横过0到2这个点。那么这样的一条直线和椭圆是横有公共点的。大家都知道这是一个椭圆，那有好多直线，因为它是封闭的曲线，好多条直线都不一定和它有公共点，有可能是相离的。有公共点就说明可以相交，可以相切。相切是有一个公共点，相交是有2个公共点，它都叫有公共点。可是有好多直线可以跟它是相离的呀。为什么我可以取任何实数，我所有的直线都跟你相交，都跟你相交或者相切，都
都和你有公共点呢，那就说明我这个点要么就在圆上，你经过圆上的点做直线，要么跟它相切了吧，也可以和它相交吧，或者你这个点在圆内，你经过椭圆内的点在椭圆内，你经过这椭圆内的点做直线，那么妥妥的就和椭圆相交，有2个公共点。所以要想所有的直线永远都和你有公共点，就必须做到我这个点在椭圆内。那么如果你在椭圆内，这就涉及到我们之前讲的另一个知识点。如果一个点在椭圆内，我就把这个点的坐标带到椭圆方程当中，不是满足等于在椭圆上，满足小于就在椭圆内。所以 x 取0带到这里没有了， y 取2带进去，4除以 m 它是小于等于1的，要么在椭圆上，要么在椭圆内。所以呢m 分之4减1它是小于等于0的， m 分之4减 m 是小于等于0的， m 分之 m 减4大于等于0，它和谁是同解的呢？它和 m 倍的 m 减4大于等于0是同解的。1、2是不等式，一个根是0，一个根是4，大于取两边，所以我 m 的取值要么是大于等于4的，要么是小于等于0的。这里边它是椭圆y 方下边的数，要么就是 a 方，要么就是 b 方， m 还需要大于0，所以它就舍掉了。因此最后我们只要 m 大于等于4，所以这道题是选 B 的。今天呢，我给大家讲了一个知识点，就是判断直线和椭圆的位置关系，就是把它们俩联立消圆，得到一个2次方程，关于 x 的关于 y 的都可以，然后就看德尔塔，德尔塔大于0相交有2个公共点，德尔塔等于0相切有1个公共点，德尔塔小于0没有公共点，相离的。好，我们做了2道题，消化了一下这个知识点。下次课我要继续给大家讲新的知识点，讲第11个知识点。这节课我们就讲这么多。